传闻八大类商品和服务价格现场采集录入上报的。大家熟知的 PPI 就是由这一笔笔价格数据记载来的。住户调查数据是由抽选的住户辛勤记录的家庭收支情况汇总产生，其账户分布全市各区，涵盖高中低收入人群，他们在调查员指导下进入一笔笔价。下一站坂田，坂田右侧的车门将会打开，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。下一站坂田，坂田右边的车门将会打开，请小心列车与月台之间的空隙。The next station is 坂田，坂田 doors open on the right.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platform. 查处，请遵循准确、完整、及时的电话哦。说不定这里就是下个调查对象哦。请想了解更多深度的调查信息，请关注我们的官方微信或网站，一起来支持深圳土鸡调查吧。他们就是一副平等为人先。他们斜杠担当，追求卓越；他们热心公益，彰显深圳大爱；他们心宣韧劲，创造深圳脊梁；他们拥有更多名字——深圳青年。有梦想，正要前锋；有行动，成就梦想。2017年，深圳好青年挥手不动，不可放弃中。我在这里，无锡时代，向坚持中青春不言人。车站乘车时，请及时了解各种安全告知、警示标志、疏散指引等告示，聆听车站的广播，听从工作人员的指引。我们免费提供宣传单、报纸等资料，播放安全应急知识视频，请您提高安全意识。下一站，杨梅。杨梅，左侧的车门将会打开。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。下一站杨梅，杨梅左边的车门将会打开，请小心列车与月台之间的空隙。The next station is 杨梅，杨梅 doors open on the left. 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platform. 请积极配合，不预计地铁长时间中。就近公交车站或临近正常运营的地铁车站换乘，请乘客宽容理解并积极配合，不要产生抵触和过激情绪。请留意车站和工作人员的相关指引。如果受影响，地铁站周边500米范围内不配套公交车站，我们会派出应急巴士。接着您至就近公交站乘。学一分应急知识，多识一起发保障，长一分应急能力，识分幸福安康。请往车厢中间靠拢，下车的乘客请提前做好准备。多谢合作，紧急情况下请使用列车紧急通话装置与司机联系。下一站上水镜，上水镜左侧的车门将会打开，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。下一站上水镜，上水镜左边的车门将会打开，请小心列车与月台之间的空隙。
The next station is 畅水径畅水径 Doors open on the left. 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platform. 有料有惊喜，三月一日，每周六晚间7:50，锁定。